福星路底有一条封闭的隧道，叫做福星隧道。福星隧道位于蟾蜍山下，两端连接文山区和公馆。由于福星隧道是一条战备隧道，属于国防部空军司令部，建造目的是为了战时撤退用。虽然现在已经没有战争用途，但仍然属于军事基地，因此迟迟无法开通。新丰里里长于鸿儒长期关注福星隧道开通问题，他希望政府能积极重视，因为隧道开通之后可以促进文山区的观光发展。于鸿儒说，之前曾经想接大陆观光团，却因为文山区对外交通不方便，大型游览车无法进入而作罢，显示交通问题对地方发展的影响。文山区对外交通不方便，从政大到公馆必须要走辛亥隧道，或是从兴隆路接罗斯福路，等于要绕一圈才能到达。到了交通尖峰时刻，可能要花上一个小时的时间，但如果能开通福星隧道，可以不到20分钟抵达公馆。经常骑机车往来文山区及公馆的政治大学新闻系学生许汉芬说，大概下午4、5点、5、6点的时候，那时候车子就超级多，因为台北的道路就是没有机车公车分道嘛，所以像在那路段啊，汽车公车机车一堆，然后就机车就变成在汽车群里面钻啊什么的，然后就很危险。因此隧道开通或许可以解决文山区对外交通不便的问题，但因国防部目前没有开通的打算，必须寻求其他的解决办法。对此于鸿儒提出意见。那我们提议他说开放，是因为我们的交通整体建设目前就是在影响到我们景美地区整个文山区的发展，因为交通道路的限制，公馆圆环塞车、辛亥路的塞车问题，所以影响到它整体的环境的发展，所以我们建议说打通一个新的隧道。虽然从居民的反应看来，隧道的开通是解决当地交通拥塞问题的方法，但官方单位却有不同的意见。交通局综合规划科科长沈慧宏认为，福星隧道附近的道路条件不佳，因为福星路两侧的建筑物和人口移入过多，加上福星路本身路幅不宽，开通后也不一定能解决问题。许慧宏还认为有可能产生新的问题。如果大家都去走那个通过性车流，反而对社区的干扰更大。它现在本来只是塞车问题，也有可能开下去之后，反而通过性车流变成很多通过性的车子都会去走那边，反而塞在那里，那又是另外一种问题。他表示，交通局做了开通与否的技术分析，但显示出来对当地注意性并不高。因此，福星隧道若要开通，不能只考虑往来方便性，还牵涉到整体的道路规划以及土地使用权问题。政治大学地震学系助理教授丁秀莹认为，隧道附近的道路规划要看政府都市计划中道路宽度的配置，若要拓宽要经过一定的程序。另外，因为福星隧道是军用土地，政府要和军方沟通协商才能实行。就是说，如果它的所有权是属于军方所有的话，那基本上要来拓宽，假设我们说前面那个计划道路是 OK 的，是可以拓宽，就是说它因为配置是比较大的，是可以拓宽的话，那基本上就是要看军方他愿不愿意配合，或者说政府他们愿不愿意把它直接拨用的方式把它拨过来使用。福星隧道是否开通，各方意见都不相同。隧道如果真的开通，也是优缺各半。开通后，文山区对外的易达性增加，大型车辆进入也会带动地方的观光发展，让猫缆、猫空等观光资源更容易推广。但福星路宽度狭窄，隧道开通可能会造成道路阻塞，交通问题更严重。无论如何，福星隧道势必做好全面的规划，才能做出对民众最有利的决定。以上是记者郑琳、黄杰、张伟忠、江信云的专题报道。